从六月九号开始，两个多月以来，香港民众仍然持续的游行抗争。八月十八号，170万港民再次挤爆了香港维园，他们无惧中共的大批军队集结在深圳一侧，仍然坚持上街，决心争取民主和自由。香港人连续十一个周末举行抗议游行。十八号下午，香港民众反送中集会在港岛维多利亚公园举行，集会主题是杀停黑警乱港，落实五大诉求。因为这段时间，香港警察实施中共式镇压，香港人被香港政府和香港警察羞辱够了。八月十八号下午三点左右，有六座足球场大的维园已经挤满集会的民众。香港民间人权阵线组织这次发起的流水式集会，特别强调和平、理性、非暴力，希望展现港人反送中的正面意义。尽管中共百万军队集结在中国广东深圳一侧，到香港只需要十分钟，但百万香港市民仍然勇敢上街，风雨同行。民众的整体对自由的这种坚持，以及呢他们抗争的这种理性，非常的难得。面对中共的军队大军压境，香港人没有表现出惧怕，没有逃走，没有躲在家里边，反而是再一次以170多万人的这种庞大的声势集结起来，可以说真的是令人动容，令人感动。香港政治组织社会民主连线主席吴文远在接受记者采访时表示，到目前为止，港府都没有回应港人的诉求，包括撤回修订送中条例草案。不仅如此，港府还拘捕了700多名示威者。对于中共当局不断抹黑香港市民，吴文远表示，中共每一次看见人民站出来反抗，就会给反对共产党的人加上标签。共产党要不断的标签我们的话，我们也没他办法。但是我们就要鼓励更多人，不管是在香港还是在海外的香港人，也一定要出来，因为这个是不单是自己自由的问题，是自己做人尊严的问题。当天大雨不断，民众冒雨撑伞游行，群众挤满了几条街道，香港的街道就像雨伞之河一样流动。当然香港现在的情况是非常之凶险的，我们可以见到这个政府其实是无意代表市民，也都无意保护市民的利益，所以我相信我们的民间的力量是越来越强大，在世界也都越来越明白香港人为什么要为自己的自由民主去作出这个奋斗。集会主办单位表示，两个多月以来，前线示威者、街坊都受到了警方以催泪弹、布袋弹等武器清场和围堵，甚至有黑社会人士无差别的袭击市民，令市民对港府和警察的行径深恶痛绝。我因为香港人咧，即系受压咗好几年都系好受压噶啦，咁大家都好似好灰心咁样，但系估唔到咧，竟然咧就呢刻年青人，我哋要赞呢啲年青人，佢哋咁勇敢咧，令到我哋啲老一辈都好汗颜啦。原来可以系佢哋聚到个力量，系令到香港人觉得仲有希望。活动宣告结束前没有发生冲突，港警也保持低调。这也是香港这几个月以来首次街道上没有出现催泪弹的周末。旅美中国问题研究人士张健认为，香港市民用理性、和平、非暴力的方式结束了这场流水式的游行集会，守法的表现是长期生活在港英法治社会中所建立起来的习惯。我认为这次游行能和平顺利的结束，它不在于有没有警察，而是在于中共和港府之间达成了一个高度的默契，因为在国际舆论、国际社会高度的关注之下，这次香港在这个游行方面，警察和一些黑帮不敢为所欲为。香港民间人权阵线组织发言人陈子杰表示，特首林郑月娥必须回应香港市民的五大诉求，如果林郑月娥不回应的话，就是在鼓动香港市民继续抗争。十八号的游行向世界展示，香港人可以做到完全和平。陈子杰表示，民阵已向香港警方提出申请，将于31号再次举办游行，路线暂定为遮打花园到中共驻港联络办公室。民阵再次声明，游行没有警察就没有伤害。